2013年的元旦，1月1号，你会去看什么演唱会？会去看《流花2012》。大家会去看吗？因为这个演唱会，我觉得一定要去看。对，它的题目特别的喜欢叫“倾听我们的年代，刘欢2012”。这个其实是很棒的一个题目。但是我这个题目这个概念有点混淆，算是哪一波的？你说80年代也爱听他，70年代的也爱听他的歌。我女儿完全是因为《中国好声音》认识刘欢的， 00后的也会，然后开始去网上搜他的歌去了。对啊，所以他这个倾听我们的年代是跨了要整个半个世纪。人家有这个资本这么说，我们顶多说我跨了一个12年，跨了一轮儿。对。所以呢，今天要请出这位特别来宾呢，就是我们歌坛的一哥了，欢迎刘欢老师。有礼物。欢迎刘欢老师，来，刘欢老师。所以今天给我们带来什么礼物？我们来看一下。我刚才一直没翻过来呢。3、2、1，倾听我们的年代，刘欢2012大型演唱会，1月1号，万事达中心五棵松体育馆。五棵松体育馆。我觉得您这演唱会估计到那天就是一卡拉 OK 大合唱，您信吗？绝对是。可能吧，可能因为演唱会会有这种，会有这种场景。对，因为我看了很多演唱会嘛，有些歌手啊，他就是1首2首歌红啊，大家啪过去，那2首歌大家唱，其他的时候都在拿手机在玩。但你那一整场，我估计大家除了微博互动啊，全场大合唱啊。刘欢老师那一场累死你们，唱的累死你们。那欢迎刘欢老师来到我们的节目，马上走入会有果汁超级访问，谢谢。刘欢携2013年个人演唱会做客超级访问，是怎样的突发状况让经验十足的刘欢在演唱现场出现失误？这可能有快20年以前了。舞蹈演员2圈围着我转，转的我就不知道哪边是那个正台了。结束的时候，我好像是冲着一个侧面的一个台跟大家鞠了个躬下去了。好友3宝独家爆料刘欢生活趣事。就是刘欢在喝酒喝的什么状态开始最好了？就是开始说英语了，然后说英语的状态就开始好了，然后呢再往后就开始说法语了，然后就接着就是西班牙语了。但是呢，好像我们还都能听得懂。更多精彩尽在本期超级访问。说到2013年的元旦呢，刘欢老师会开演唱会。但是呢，我们查一下以前的资料啊，您是我们国内名气最响、演唱会开的最少的。你知道才开了几场吗？不知道，没算过。你看人那个一说就是32场。04年开了1场，06年开了1场，一下就到了2013年了。而且人家都在1线城市开的。讨厌。因为上次刘欢老师的那个演唱会发布会我主持的，在这个演出商的这个怂恿之下，而且好像早就预定了，是不是？对，这事儿已经说了。到现在有小1年了，从今年过了春节就开始说，对，而且等于还没有《中国好声音》的时候，我记得他们就跟你在说这事儿了。对，当时你是不是也是就应付着，没有说特别想做呢？对，他就是说有这么把事儿，说我们可以投入制作，我们可以这个那个，我就听着好吧，结果一直到听着他们把这事儿给说成真的了。你是就是嫌麻烦呢，还是懒呢，还是就不爱看演唱会呢？对，我其实是属于那种不喜欢平时特别热闹的那种生活的。我平时能有时间，我尽可能还是待在家里多一点儿，有点设备，写点什么东西，听听这个，看看那个。那好几万人，大家一起过2小时多开心啊！你们过那一晚上开心，我这前面看你忙多长时间？从排练到筹备。所以啊，其实你记不记上次刘欢老师来，就是还没有参加那个《中国好声音》的时候，就说他特别懒。在很多事儿都比较懒得应酬，懒得做这个那个啊，就是这事儿只要但凡跟我没太大关系，可出现可不出现的场合，那我就基本上都不去。尤其是你跑到一些个就是像这聚会呀，经常你跑那儿这个有
80%的人你都不知道是谁，然后电话要到处说各种莫名其妙的话，见各种莫名其妙的人。其实我特别怕应付这种场合，特紧张啊，所以我上次有一次那个电影首映式红地毯也是好朋友的，对然后安排我俩走，哎，我就觉得你吧，特紧张。跟你还好，我们两个人还说点什么话，要不然你知道那么长吧，你们可能体会不到那滋味，其实挺傻的，你知道吗？一路走过去，一帮人围着在那儿，喂，完了拍照片，你说你笑啊，他还反正挺难受那滋味啊。发现没有，一帮摄像机在那儿围着，还会喊左边啊，对对左边，对。你只对你最爱的那个音乐那事儿勤快，别的你都挺懒的。对，应该是。但是一个懒人在今年做了很多被逼无奈的最热闹的事儿，《甄嬛传》里面所有的音乐，你想这个作曲量，它还不是光做那歌啊，作曲量多大呀？最火，今年最火电视剧，然后今年最火的节目《中国好声音》，刘欢老师好像一个那么不爱说话的人，上电视说了那么多的话，对，然后演唱会，所以我觉得有的时候也是一个。这个阴错阳差，然后来到了一起，对不对？对，没错。有的时候你干了很多事儿没动静，有的时候不知道怎么碰巧了就会这样。其实我前2年一直都在一个半退休状态了啊，基本上不做什么，身体也不是太好。那段时间就是腿出点问题嘛，然后恢复了以后呢，我都已经很习惯这种很慢节奏的这种生活了。花了那么多的精力时间筹备这个演唱会，为什么就开1场呢？我觉得一个是我个人确实精力有限，弄这个他一开始就没说要多少场，我觉得我把1场做到精品。我这人做事儿原则是这样，这事儿要不然我不做的话，一定每一个细节一定都是按照想象的那个样子要做到最好。这样吧，我们有一段就是关于演唱会的。刘欢2012演唱会的宣传片，大家看看，来。他是歌者，谱写直达心底的旋律，缔造经典，几代传唱。他是导师，传授知识，指引航道，传承音乐之魂。我很骄傲有这么好的老师。他是挚友。一路同行，几度春秋，挥洒人生。他是刘欢，岁月的烙印，时代的符号，乐坛的传奇。2013年1月1日，北京5棵松体育馆，倾听我们的年代，刘欢2012刘欢大型演唱会重磅开唱。希望大家关注。2013年1月1号，请听我们的年代。刘欢2012个人演唱会圆满成功，祝你演唱会圆满成功，预祝成功，圆满的成功。祝他的演唱会大获成功。祝愿我的刘欢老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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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刘欢老师演唱会圆满成功。 2013 1月1号5棵松体育馆，欢歌等你来，你一定要去哦。我们在里面看到很多中国好声音的学员，因为其实他们也前段时间来到了我们的节目现场，刘欢老师还在场外对爆料了很多。那么我们就特别期待说，哎呦，这次演唱会到底会有多少刘欢老师当时那个组里的同学？我们可记得他当着全国人民的面啊，说了啊，对，这个鱼钩放得很长。对，我下次开演唱会的话，你可以做我的表演嘉宾。我觉得这一次演唱会我们可以用猜。来，有请我们的神秘嘉宾。欢迎，你好，你好，你好，哎 ，Hello。袁娅维，中国好声音第3期学员，凭借一首改编版的《弯弯的月亮》被导师刘欢选中。弯弯的月亮下面。但是在之后的刘欢组考核赛中，袁娅维惜败给同组的吉克隽逸，遗憾地离开了中国好声音的舞台。吉克隽逸最后的得分128分，袁娅维最后得分71分。导师终极考核第2轮，吉克隽逸胜。作为备受刘欢青睐的学员，
袁娅维这次来到超级访问的录制现场，将和刘欢一起聊聊有关演唱会嘉宾的那些事儿。我知道一个演唱会，他根本不可能轻易的告诉别人嘉宾是谁的，对不对？这样的，我们也给2位来看一看，我们访问了一些观众，看看他们希望演唱会的嘉宾是谁。我们来看一下。在刘欢歌2004年北京演唱会、欢歌2006年上海演唱会上邀请的嘉宾，从重量级歌手那英、孙楠，到有华人第1男高音之称的莫华伦，再到著名女高音歌唱家宋祖英，甚至连自己的弟弟刘笑都上场助阵，阵容可谓非常强大。那么，在时隔6年之后的刘欢个人演唱会上，观众们又希望能够见到什么样的嘉宾呢？刘欢老师你好。我知道之前孙楠和那英曾经在您的演唱会上当过嘉宾唱歌。我特别想知道的是，这一次《中国好声音》的其他导师也会作为嘉宾在您的演唱会上唱歌吗？今年《中国好声音》，欢歌曾经许诺过许多选手、自己的学员参加这次的演唱会。我们想知道，在这次今晚的演唱会上，有多少学员能来到现场？与欢歌一起共同为我们演绎这场演唱会呢？刘欢老师，还记得04年的时候，您和您的弟弟叫刘向一起合唱过，不知道今年的演唱会能不能再看到他呀？我跟你们这么说吧，今天啊，Tia能来，我特别高兴。他是我们这个卫鸡小队里边能力非常强的歌手、音乐人。但是呢，他那个参赛的那个顺序，他出来的时候比较早。他出来的时候，我那演唱会那个报批啊什么的还没弄完全呢，我还不敢把这事儿往外许诺他，对，往外瞎许诺。那时候要是那东西已经批下来了，我早就把这个大诱饵给抛出去。那时候我不敢说，我怕我说了回头那事儿没成怎么办？兑现不了，对啊，对。其实我是特别希望他能来，不过呢，我觉得以后我们一定还有机会。我觉得在我人生的音乐道路上，刘涵老师已经是我最美丽的嘉宾了，真的，对我来讲，当然，这是最大的收获。在中国好声音节目中，作为导师的刘欢，曾经向团队学员们发出参加自己演唱会的邀请，他们是吉克隽逸、王乃恩、郑红、刘越、全振东。我们也在场外采访到了其中的几位学员，特别光荣，而且我很自豪的，特别值得铭记一生的事情。目前的进度是已经把歌曲给定了，其中有跟老师合唱的部分，也有自己独唱的部分。现在已知的是会唱歌，然后至于唱几首的话，就留到就是1月1号，然后大家自己来看吧。好声音的那些孩子在这里边，他们各自都有不同的能力。我是教给了一些我的歌，让他们按他们的办法来演绎，我相信都会不一样。那刚才说到卫鸡小分队，刘涵老师那个不是有一首那个卫鸡歌吗？对，这首歌在网上现在很红哎，又被重新好像。其实那个歌的编曲就是很酷的，其实它有很多 drum and bass 的东西在里头。这首歌现在被网上誉为新的神曲。那为什么你们要叫卫鸡小分队？就是因为这个可爱，很可爱，就是觉得很可爱，而且好像这首歌是唱给。就是小孩儿，唱给小孩儿。对我们小时候的儿歌，他们起的这个名儿，所以我们就像我都不知道，这是他们起的。老师就像孩子一样，对吧？现在这个人啊，真有意思。你说这歌不是现在的刘欢老师，你知道吗？是以前的。现在人就深深改成神曲了，还贴上 flash。我给你们看一个是最新的，你们应该没看过啊，看看。歌迷场外什么样的问题让刘欢现场大惊失色？你们是想把刘欢老师逼疯吗？先得哎呀，然后骑马。授课视频独家授权播出，刘欢大学讲课，学生爆满全场。刘欢老师的课呢是茂大最受欢迎的课，没有之一。上他的课吧，就是咱得摇号，不摇号他上不了。刘欢为妻子创作歌曲《露露》MV 授权播出。我觉得这事儿都到了21世纪了，是吧？咱这能弄得不那么煽情。咱们现在大家
安安分分过日子挺好的。你开始喝100%果汁了吗？会员100%纯果汁，一口一个真水果，纯水果无添加。你开始喝了吗？爱健康从会员100%开始。会员果汁。欢迎来到静佳美丽王国，给脸做瑜伽。静佳4D 提拉紧致面膜，特有挂耳设计，V 型小脸美丽绽放。静佳畅享自然能量，我们都在乐蜂网。我更适合她的肤质，我更适合她的 style。专业化妆品网站不仅是便宜。现在这个人啊，真有意思。你说这歌不是现在的刘欢老师，你知道吗？是以前的。现在人就深深改成神曲了，还贴上 flash。我给你们看一个是最新的，你们应该没看过啊，看看。这什么？奶奶为了2只鸡呀，什么鸡什么鸡，大公鸡和大公鸡呀，大公鸡大公鸡，一只白天忙下蛋呐。哎呦哎呦，一只清早五啼呀，一只清早五啼五啼。好玩啊，好可爱。刘欢老师，我都没见过这是你的歌啊？对呀，是你写的吗？不是啊，这是我上小学的时候那个年龄的，我们那个时候教的算是儿歌，对。我就听着跟你原来所有的唱片都完全没什么关系啊。对，这就是我那个03年做的一张唱片，叫《60年代生人》里边的一首歌。我就是选了一些我们过去记忆当中的。60年代生人那张唱片我买了，我怎么对这个歌没印象？说明你学习不够深入。我只选了他这个第一段歌词，他后边那个词儿就是那个年代的事儿了，就是我们奶奶为了2只鸡，然后第二段呢，我们生产队里为了鸡，什么鸡呢？哗啦哗啦抽水机。然后我们大队为了鸡是什么？这个突突突突拖拉机。然后我们公社为了鸡是什么？轰隆隆隆发电机，是一个那年代还有后缀的，对。所以你看，现在大家就是把这个弄得还挺好玩的。对。现在的年轻人真的是很有创意啊。那说到这个袁娅维，我们想问一下，相处了这么长时间，刘欢老师要开演唱会了，我都特别想问问你，在你的心目中，刘欢老师是个什么样的人？当然，在我没有见到他的时候，我觉得他是一个，就是偶像，高高在上，对，高高在上的。但是当在舞台上见到他的时候，我觉得他很儒雅，像一个教授，真的是一位很踏实的老师。就是本身也是教授，对，他就让我觉得很真实，没有任何的，就是做作。私底下很可爱，就像父亲一样，然后也像小朋友有时候。因为他喝完红酒以后，很喜欢说话，就是。我看《中国好声音》的时候，好多选手到刘欢团队的时候都说一句话，说：“刘欢老师，我爸妈特别喜欢你。”说实话，你当时有说过这句话吗？我是外婆。你是外婆，对不对？几乎每一个人都说过这样的话。外婆和妈妈真的，因为我基本上是，跟妈妈就是相处的比较多一些。你外婆唱刘欢老师也是好汉歌吗？伯伯唱《慢慢的月亮》，真的。小时候我就是妈妈跟伯伯在做饭的时候，就是我的童年的记忆就是很大的一部分。但是像那个好声音结束以后，就大家各忙各的，对不对？那老师还会跟你们联络吗？有啊，老师吃完饭，老师带我们去家里玩，真好，就很温暖。然后看到家里有很多跟音乐有关系的乐器，然后家里布置得很温馨，就觉得老师是一个爱生活，就是很舒服，让人觉得就是很踏实、很温暖的人。对，刘欢老师家里都有什么乐器？其实他们还没有见到太多东西，我还有对好多乐器，因为我过去有一个这个习惯，就是原来呢，这么多年了，出国的时候到任何地方，第一件事儿先去逛唱片店。然后第二件事是逛乐器店，基本上就这么2个爱好。然后东一个西一个，改了回来好多东西，有的自己会弄，有的买回来就放在那儿了，不会玩。遥远的夜空有一个弯弯的月亮，弯弯的月亮下面。
除了人们所熟悉的歌手身份外，刘欢此前一直在对外经济贸易大学教授西方音乐史有20多年，是名副其实的刘欢老师。有机会到刘欢老师的学校听过他讲课什么的吗？我希望有机会，我希望会有机会。我也很期待，真的。那今天我们特别先给你预热一下，我们采访了这个对外经贸大学的学生，还有一段视频，大家也不用去学校了啊，就在这看看就好了。来看看。刘欢老师的课呢是贸大最受欢迎的课没有之一，因为他的课呢每次课容量是300，但是一般报名的话有600多，所以知道他上他的课吧，就是咱得摇号，不摇号他上不了。然后呢，每次上课人也特别多，所以这个课是贸大唯一一个要受交通管制的，咱一般人还去不了，得拿学生证才去看，有停车证才能进去。刘欢老师上课，他从来不用教案，没有 PPT， 他不使用多媒体。有的时候，我们的老师帮他把多媒体都开好了，他也不用，就是喜欢用粉笔在黑板上写。其实他在课堂上讲课呢是非常有激情，而且非常幽默的。比如说他讲一个前奏，然后他说前奏说半天，然后发现大家都对这个前奏其实不太熟悉，他就会亲自然后用他的唱功来演绎一段啊。你是用粉笔？用英文是教课吗？不是，这3部芭蕾舞剧的名字是响当当地在芭蕾舞剧的重要剧目当中。现在这段旋律被改成各种形式的轻音乐，很好听，东方特色一个乖调的东西啊。很优美的一个旋律啊。我要去听，我也要去，我也想去听。就是不但可以听到您上课，给我们辅导那个古典音乐的知识，还可以听到您唱歌。基本上没有什么唱歌，像这种就是因为记得那个旋律，告诉他，因为我们的课没有太多的时间给大家放这个有声的东西，所以这也没有办法，就只能哼2句告诉他是，告诉大家是。那您那个为什么不用多媒体呢？不用 PPT 啊？我习惯这样了，因为我这课这真是一个习惯。因为从我看到我的老师，我爸我妈都是老师，我的老师他们上课就一直这样。我那上学的时候，我就你知道特别佩服我们那个老师，一手好的板书，然后把板书写得井井有条。这件事儿是我念书的时候我就特别佩服，所以我后来做老师，我也一直就这样，满手粉笔墨，就是那感觉特好。哎呀，说到刘欢老师上课，那现在是1周有几天上课时间呢？其实只有1次，但是呢要差不多3个小时，就是这样。但这些学生有很多是混进来听的，但是本来就上这个课的听不着了。那你怎么会控制这个人呢？不能出现这种情况，他都是有。刚才那个不是讲他有个听课证，就是因为他是靠那个电脑随机选的这个课，然后呢凭那个听课证来，是基本上是这样。哎呦，我们要旁听怎么办？你敷衍俩呀？敷衍俩听课证，你把刚才那大的嘉宾，我跟体育馆我都可以进去，你再不让我进。那我想问一下袁娅维，这个《中国好声音》这些学员，不管是排在前3的，还是中间被淘汰的，我觉得都是一次展示自己的舞台。你现在状态是什么样的？包括准备干嘛？更多的时间我还是放在做自己的音乐，还有我自己的乐队，所以这个是我要继续做的。老师要开演唱会了，送哪句祝福的给老师？我一定会，我去买票，然后去现场。我已经都安排好了，我们的学员都有票的，这个放心。因为我们知道他一会儿还有事儿，对，我们就先放过你，然后刘欢老师演唱会见，好不好？好的，好的，谢谢袁娅维，再见。一定会，谢了，谢谢。继续请第2个神秘嘉宾了，好不第好？ 2个神秘嘉宾，对，神秘嘉宾还有人来？有。我天，是不是因为刘欢老师不善言辞，你们就找了好多人？对，说到这个演唱会啊，马上要在元旦举办，所以很多人要送祝福，说通过大屏幕没诚意要来现场。好吧，那这一位的分量很重，不是说体重哦，中央电视台青歌赛的冠军。而且我记得《甄嬛传》所有的歌
都是他唱的。对，除了我唱的那个之外。对，你看那俩观众马上这样，1、2、3，哦，对，就是他。你们期待见着他们吗？来，掌声欢迎著名歌手姚贝娜。欢迎。作为内地新晋知名女歌手，姚贝娜曾在2008年获得第13届青年歌手大奖赛流行组第1名。2012年，姚贝娜因演唱电视剧《甄嬛传》主题曲《红颜劫》和多首插曲名声大噪。姚贝娜这次来到超级访问的录制现场，将和刘欢一起聊聊有关演唱会曲目的那些事儿。说到那个这次演唱会的曲目，一直以来就是对大家都是保密的。刘欢老师准备了多少首曲目？现在在准备的节目单上应该是30首以上吧。一首歌4分钟好了，30、12、120分钟。哎，真累啊！ 2小时还要说话，最少是这样。我觉得刘欢老师演唱会跟你完全不一样。你要开演唱会，肯定1半时间都在嘚吧。刘欢老师说唱会，以说为主。那个30首曲目，刘欢老师有他定的原因，我不知道跟我们观众心目中相差的远不远。就是你期望听到的歌，我们来做一调查，我们听听观众最想听到刘欢老师演唱会唱什么歌呢？我们来看一下。从刘欢欢歌2004北京演唱会到欢歌2006上海演唱会，那份长长的歌单带给我们无数的回忆。从少年壮志不言愁的几度风雨几度春秋，到好汉歌的天上的星星参北斗，刘欢脍炙人口的歌曲红遍大江南北，成就了一个欢歌笑语的传奇。那么在刘欢2012北京演唱会上，他演唱的曲目自然成为了观众最为关心的话题。我希望刘欢老师唱一些，就是一些经典的歌曲，比如像《北京人在纽约》呀，等等那些，我们那个时代特别愿意听的歌曲。《甄嬛传》今年这么火爆，然后会不会《甄嬛传》的音乐也出现在您的演唱会里呢？刘欢老师第一次演唱会上特意为妻子创作了并演唱一首歌曲。那我想问，今年的演唱会上会不会再一次为妻子创作或演唱一首呢？我觉得刘欢老师应该挑战一些比较另类的，就比较有意思的歌曲，比如说之前比较火的那个《忐忑》，就啊呀呀呀那个，然后或者说是现在比较流行的那个骑马舞。江南 style 肯定会火爆起来。您觉得刘欢老师是这种人吗？我就得先得啊呀呀呀呀，然后骑马。刘欢老师下一首我把江南 style， 下面我跟着一半人流鼻血，像话吗？但是刚才是简单的调查了一下，你觉得？大家有一些想法的，就包括说为太太唱的《露露》，还有那个什么《北京日在纽约》，这些都会有吗？对，这些会有。那贝娜呢？你有什么特别期待的曲目吗？我最早就是小时候知道刘欢老师的名字是便衣警察，但那个时候听《几度风雨》那个歌还不太明白。然后我最喜欢的是他《北京人在纽约》。那个时候有点懂事儿了，就是但是挺喜欢里边那个，有点懂事。我记得那个千万次的问这些，还有。真的，我跟你说，上节目啊，一定要说话注意。这一下就把年龄说出来了。他刚才说的挺好玩的，对，他懂事儿，不是我2岁就懂事儿了。喜欢吗？当时特别喜欢，因为当时真没听过那样的，因为就2岁。所以讨厌。哎呀，其实这一次我觉得。我请姚贝娜来呢，看中她什么了？我因为以前听过她唱东西，因为她姚贝娜，你们可能真的不了解她太好的歌手了。我看过她参加青歌赛那一次。这次的演唱会，我帮她选的歌，就除了甄嬛的之外，你们大家会听到一个，她跟那个甄嬛里边那歌完全不一样的一种东西。我听过吗？这让我特别期待这个。肯定是特洋气那种吧。我曾经那个毛遂自荐，就是说我说老师，其实我那个爆发力也可以，您能不能让我也唱点关于爆发力的那种歌？所以我估计在演唱会上老师会安排一个这样的。因为我听过他的爆发力，
特别吓人，就那次比赛，你又有印象吗？那个就嗷那个，那歌就完全就是好像跨度也挺大的。哎，他们绝对是内行看门道啊！是，不是你上高音容易，你知道吗？你怕突然从高音再到下面，你的气息是拖不住的。但他唱的特别好，丝丝入扣。像姚贝娜那么好的声音，老师当时没有推荐她说你来参加《中国好声音》吧？其实这么好的声音应该让更多人认识，有吗？那好声音也不是我们推荐的。我那个要知道这么火，我也报名去参加。是，我也去了。对，因为他的声音到那边真的可以灭了一堆人。但刚才有一个人问到了那个，原来有首歌叫《露露》，是唱给自己太太的，这次会吗？有新的创作吗？应该还会。对，我觉得您好好感谢那个露露姐吧。那露露姐眼泪都下来了，6年了，就这首歌还在唱。你不来首新的。我觉得你们这些男人都特别不善表达，对吧？你们总得做点什么。人家那个照顾你们呀，你又那么懒。我觉得这事儿都到了21世纪了，是吧？咱那能不弄得不那么煽情？我觉得有一首歌，我自个儿记得挺清楚，挺好了。咱不能像当年跟雨果一样的，跟太太一结婚，每天一封情书写3万多封信。那时候人马克思也给他叶妮写情书啊，对呀，这情书写的都是长篇大论的。那应该都19世纪的事儿了，是吧？咱们现在大家。安安分分过日子挺好的，给自己找借口。但是你知道，我印象特别深，那个 MV 好像也是露露姐跟您一起拍的，是好多年前了啊。对。你踩住了我的影子，我无法起飞。你吹乱了我的视线，我蓝眼放飞。你掩不住春天里的一滴眼泪，不知为谁。刘欢携2013年个人演唱会做客超级访问，是怎样的突发状况让经验十足的刘欢在演唱现场出现失误？这可能也有快20年以前了。舞蹈演员2圈围着我转，转的我就不知道哪边是那个正台了。结束的时候，我好像是冲着一个侧面的一个台跟大家鞠了个躬下去。好友3宝独家爆料刘欢生活趣事。就是刘欢在喝酒喝的什么状态开始最好了，就是开始说英语了，然后说英语的状态就开始好了，然后呢再往后就开始说法语了，然后就接着就是西班牙语了，但是呢，哎，好像我们还都能听得懂。更多精彩尽在本期超级访问。你开始喝100%果汁了吗？会员100%纯果汁，一口一个真水果，纯水果无添加。你开始喝了吗？爱健康从会员100%开始。会员果汁。我的形象可怎么办啊？别担心，快拿出手机，现在开始改变。数万美妆产品任你挑选，1000款流行时装随手可得，100变造型让你万众瞩目，美丽为你随时送达。你还犹豫什么？赶快行动吧！编辑短信乐蜂到12114即可下载乐蜂手机客户端。我们都在乐蜂网。其实刘欢老师还有一首歌我特别的有兴趣，就有一次我听到我很惊艳，是唱今夜无人入睡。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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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这次演唱会会有吗？这次咱就是还是让大家睡吧啊。其实我觉得演唱会的曲目，我相信一定有大家最喜欢的，因为演唱会不是一个个人自我表现的100%的，它肯定是跟大家互动的。我们最喜欢的歌都会有，但是呢，我们是很想听到刘欢的音乐性。就是有那么几首能让我觉得哎不一样，再加上有中国好声音的学员姚贝娜这样的非常棒的歌手，能够在这样一个舞台上亮相。期待一下。那今天我们也谢谢姚贝娜，好不好？谢谢贝娜，然后1号见，好吗？1号见，谢谢大家多捧场，1号见，再见，拜拜，谢谢你。谢谢。马上见我们的第3位嘉宾了。还有，对不对？他是音乐人里面的大腕儿。好，让我们掌声有请三宝老师，有请。哇哦！好久不见。三宝，著名音乐制作人，是刘欢2012北京演唱会的音乐总监，也是刘欢相识30余年的好友。在中国好声音节目导师考核阶段中，三宝以好友身份入座导师席，为刘欢现场助阵。两个都非常有特点，都特别有各色。你喜欢谁呀？你这样子有点不，你们不能到关键时刻把我给搁在这儿了。如果真的我换我一定要选的话，我可能郑红吧。郑红。三宝这次来到超级访问的录制现场，将和刘欢一起聊聊有关演唱会造型的那些事儿。而在以往的演唱会上，刘欢都以黑 T 恤造型出现在现场，甚至连演唱会的发布会当天也是内穿标志性的圆领 T 恤亮相。那么在这次演唱会上，刘欢的造型也成为了观众关心的话题，他们有什么样的话要说呢？我想请问刘欢老师一个问题：为什么您每次出现在舞台上都穿圆领的 T 恤衫？是不是您从冻批批了一沓啊？您哪怕下次换个鸡心领的呢？我对刘欢老师印象特别深刻的是那一头乌黑亮丽的长发。我特别好奇的是，他为什么要留那样一个发型？据我所知呢，刘欢老师一向都不喜欢化妆，但是这一次演唱会听说请的是国外的造型师，那么我就在想，刘欢老师这一次的造型会不会有很大的突破呢？比如就像Lady Gaga 那样。你们是想把刘欢老师逼疯吗？我也无语了。三宝，你这个就是我觉得你很会穿，但刘欢老师呢，他比较懒，每次唱歌都穿一个黑领的 T 恤。然后我们还看到另外一个人乔布斯也是喜欢啊，就穿一个黑领 T 恤，那是不是代表着一种酷呀或者范儿啊？我觉得他其实最近这几年看就是这个穿的东西要跟以前风格还是不太一样。咱们04年还有06年那2次，应该是跟这次的造型不太一样。我觉得可能是不是那2次没有太花点心思在造型上，可能，但这次可能会花了点功夫。我觉得这次可能会更适合他。那我有个问题问刘欢老师，刚才已经问了，说为什么喜欢留辫子，而且一留了很多年，有什么特别的讲究吗？没讲究，就是因为省事啊。我这样头发长才费事儿呢。不是，你半年剪一次。我们俩一样。你不要洗头发自己洗，我从来不管它，就洗完了以后，等到干了一把一扎，最省事儿的办法。他说的对，反而不用老剪，短发老得剪。短发你差不多你得3个礼拜2礼拜就得跑去一趟，你这没那功夫老做。我也从来没弄过头，这多少年了，一直都这样。好像他在歌手里边应该是最不在意这些东西的一个歌手。刚才我听刘欢老师说你们是30首，对，算多的了吧？应该算多的。我怎么觉得真的算多了？看几场演唱会没有什么30首。没有，因为刘欢是不太在舞台上不太爱说话的人，反正就一首一首唱呗。互动也没有。就是说话是最占功夫的。对，那你看他要干咱们这个，他肯定不想活了，我觉得。你要是一首歌，你在那儿非常细致的费半天劲编曲啊什么的，你弄半天3分来钟4分钟，对，说话那3、4分钟一下子就说过去了。我前2天主持那个中秋晚会，刘欢老师唱那个《弯弯的月亮》，然后他在唱的时候，我就在侧幕条，我就在那看。
所有的歌手拿话筒这么拿的，他是这么拿的。为什么？他声音太有穿透力了。然后你印象有吗？你应该下来，我还跟刘欢老师说，你应该这么拿，像那 hip hop 那个。下来我说，哎呀，我说刘欢老师，你的嗓子太好了。你知道他回我一句什么吗？这2天咳嗽，嗓子不太好。这2天嗓子不太好，话筒这么拿的。然后呢，当主办单位呢找了2个人在那跳机械舞，一男一女的，弯弯的月亮后面伴的是个机械舞。你又不说，我不知道。他都不知道后面的，因为你唱那首歌的时候打的是悠悠的蓝光，关键他不知道后面有人跳舞。对，一束追光，舞台中央，因为是在一个体育馆特别大嘛，您站中间，那后面一男一女，那女的穿的真的像个女鬼一样，在那跳机械舞。然后你真没看到？那应该改唱画皮是不是？在那个您的演唱会上面，会有那种伴舞啊什么的，这些有吗？没有。这次呢，我们能够在舞台上呈现的，因为制作很大，可能大家会看到一个比以前要不太一样啊，要比较炫的一个，因为多媒体这方面的制作，这回是下了很大的功夫。舞蹈依然是没有，因为我实在觉得，那个有时候有点捣乱，知道吧？你永远不知道唱就忽然抓两边窜出2个人来，要事先没有弄明白这事儿吧，被。我曾经最荒唐的一次，有一次伴舞在哪个，这可能也有快20年以前了，也是在一个体育馆里面演出，我站在中间唱歌，然后他这个编舞的吧，编了这个伴舞的2个舞蹈演员2圈围着我转，一圈朝这边转，一圈朝这边转。转的我就不知道哪边是那个正台了，这真晕了，这是真晕了。结束的时候，我好像是冲着一个侧面的一个台跟大家鞠了个躬下去。我觉得三宝老师跟那个刘欢老师就是这样的大型演唱会，你们俩多久没合作了？三宝，他开过2次嘛，一共。04年、06年。对，04年在北京首体，然后06年在上海，所以一隔就是6年。不错。还真是6年了啊。是。你是他生命中很重要一个朋友，你应该比所有人都了解他。而大多数中国人是通过《中国好声音》知道啊，刘欢是这么想事儿的，是这么说话的。以前就是刘欢歌没印象，所以这次很多人发现刘欢老师的可爱和他的那种就是真性情，就是通过这个节目。他很感动。我刘欢长成这样。长成这样子，在中国的流行歌坛上，我唱了快30年，也有很多人讲不要看到我的长相，但是没有关系，我今天还站在中国的流行乐坛上。问一问三宝，比如说，他们说刘欢老师喝完红酒之后就比较能聊，是这样的吗？他喝什么酒之后都很能聊。这不是红酒的事儿。哎，那状态有多不一样？就跟现在。没什么变化，一直都是这样。反正这样，就是他是喜欢喝酒，我也是喜欢喝酒的人。但是呢，我们都不属于酒鬼那种，就是换句话说，不喝就不行了，手都抖的那种，不至于。但是喜欢喝酒的状态之后去聊事儿。也不是聊事儿，就聊天儿，可以这么说，天南海北什么都有，有聊家常的，也有聊情感的，也有聊音乐的，也有聊音乐以外的一些东西。但是总之是，时间会比较长，我们都属于那种能坐下来喜欢互相沟通的这样的一种方式。那么经常就是我们来开玩笑说，就是刘欢在喝酒喝的什么状态开始最好了，就是开始说英语了。然后说英语的状态就开始好了，然后呢，再往后就开始说法语了。说法语的时候就已经是最好的时候了，已经飞出去了。然后就接着就是西班牙语了，就反正就这点语，就在那儿。完了，那个状态已经到凌晨了，到早上了。然后就是侃侃而谈，但是呢，好像我们还都能听得懂。语言你也进步了。然后呢，我估计下次你说次蒙语，那是他的事儿。那你也说说他听见过你说那个蒙语，他真的会会点儿。三宝老师是最好的状态是什么样？喝酒喝到最好的状态？他差不多跟我，其实我们俩，现在差不多了。他可能在10年以前，他酒量比我大很多。因为人家是从那个
那欧巴刚那 style， 骑马来的。但是我跟他有一点是比较，我觉得比较好的一点，就是工作的时候绝对不喝酒。对，我在工作的时候，只要是工作，不管是做什么事情，不管是在写东西也好，或者是什么录音也好，或者怎么，是绝对不沾酒的。是我听说有一次那个刘欢老师跟水均益两个人一边喝一边聊，聊到早晨8点，对吗？聊了一整夜。聊早上8点算什么呀？这太正常了，对于我们，反正我们对，就是早上就是聊天聊到天亮了。车嘛，反正最后就聊到。我知道斗地主都到早上8点，你们俩聊天就那么有话？有，因为确实到后边，你知道他很少有机会能那么长时间的深入的去聊某一件事儿。对，你比如有一回我们两个的掰扯肖斯塔科维奇就弄了2钟头差不多，就这种时候是特愉快，你知道吗？就是但是其实很少。我们一说起来喝酒，大家老觉得一会儿你又英语了法语了，其实我们这样的机会。并不多啊，并不多，而且我觉得不是每天都这样，一年2年有那么1、2次。对，我觉得你们这些人其实现在聚在一起的机会也不是很多了，大家都忙。对。那刘欢老师有没有特别心细的一面呢？他心很细，他家里头弄得井井有条。当然我不知道是不是他亲手去做啊，但是我觉得至少他是有这个方面的要求啊，无论是这个。保姆做也好，或者太太做也好，或者他自己做也好，总之井井有条，什么东西放在哪儿什么的。当然了，我在他家里面待的地方最多的就是他那酒吧。他家里边每个我去过他几个地方，他搬过几次嘛，反正基本都去过。他每一个家都有一个，这是必须的要有的一个小吧台，然后特别那种。我们都坐在那个吧台外边高椅上，他在那个吧台里边，然后他就特别享受这种这个为别人服务的那个状态啊，给你倒酒啊，给你尝尝这个酒怎么样？这个我刚炒的还不错，你尝尝，就是这样，然后给你调点什么，反正他这有点不可思议耶。这是不可思议，这是生活哎。对，这是生活最重要的一个。他这个吧台里面，他在给你们把那酒啊什么调出来，对，然后会从下面再拿出2碟花生米啊什么。对，就是这个，对，没错，也会。所以我们那不是为了喝酒，是为了聊天。对。所以你知道，我们俩有一个同样的习惯，我们特别烦别人劝酒。啊，对，就是说一句乱七八糟的话，然后喝一杯干了，从来都。而且你最讨厌别人干了红酒。对，这个是不能够。对，那今天这样，那个我们要预祝演唱会成功，一定喝点酒。对，我们绝对不干了。谁要敢说干了，跟谁急。来，把酒拿上来。本期幸运观众将获得由中国汇源果汁集团提供的汇源果汁果乐或果鲜美。看酒，我们来预祝演唱会。为了这个演唱会。1月1号晚上几点啊？7点半。来，1月1号晚上7点半啊。然后希望大家都能支持我们的演唱会，然后去一起来感受自己那个年代的美好。谢谢大家，谢谢三毛，谢谢刘欢老师，谢谢。今天刘欢老师的学生在哪儿呢？要送您横幅，来。是同学签名的，谢谢。哇，这么多学生啊！这同学们的心意。刘欢老师，你站在前面看一下。哇，刘欢老师演唱会圆满成功，太厉害了。这我得同学们的这里收。多亏这些学生没在这写着，能送票吗？谢谢。送我来弄。好，谢谢大家，希望大家一起来跟我们一起来共同度过这个美好时刻。谢谢本期汇源果汁超级榜的成功。谢谢。那学生真棒，拿的那个。